吃饱，是的，吃饱，吃饱还开的。小凡早安。要七耶，我可能这个时间刚睡醒，也睡到时间太久吧。哎，我是死路啊，可以下去吗？应该可以吧，吓死我！我还以为掉下去水。小弯猪，我今天也睡到下午啊。我昨天用那部影片用到凌晨。哈哈嘛，安安。我昨天用那部那个鲁夫那部影片用到凌晨，我一个晚上都把它做好了，我只花了一个晚上，就是我好像晚上六点的时候拿到那部影片，然后我直接制作，然后一个晚上我都把它做好了，然后凌晨把它抛出去了。蛮少制片的。制片是我的兴趣啊，我没有，就是没有特别用，但是我发现我制片是我的兴趣，我只会一些基本的。欸，高手来了！欸，鲮鱼这次终于有跟到台了。那个鲮鱼高手，那个这边有那个马里奥系的，马里奥系的观众。你知道我上次卡那个，我上次拿了钥匙拿超久，你知道吗？这也太难了吧！等一下，哦，好爽啊！我刚好被死掉之后又骑到钥匙耶。香菇怎样啊？该不会有香菇吃会死吧？哇，这个不是玛丽猫，应该不会那么白目。如果是玛丽猫的话，这种香菇吃就死了。或者这香菇太软，碰到它会那个有点干。对吧？我碰到香菇会那个会突然降失速，会降速。好吧，来一个卡丁车用词。要吸，看这个什么东西？其实我跳了一句，跳。我还特地在原地跳了三下，你知道吗？我还特地在那个原地跳了三下。我也是醉了，早知道我吸这药，我吸成药吸了。感觉谁？其实后面关卡我也可能不太熟，没关系没关系，至少比我厉害。奇怪，为什么刚刚跳不过去啊？哇，又要过这个地方啊！好，我现在已经会了，我这个地方就迅速通关吧。我们还是慢慢来好了，不要那个太急了，太急了。那个，我欲速则不达，欲速则不达。今天第一关就卡了，而且还是这种普通的关卡。吸尘药吸，我知道，我也是上次在某个地方我学会了怎么吸尘药吸，就是这样，跳然后再跳，对吧？按错了，跳，二段跳，超卑鄙的。今天有点手残，不好意思，有点手残。啊！
那个奇怪，今天不是玛丽游戏啊，但是昨天制片太累了。通常大法，人不用就不用。人不用就不用要些金币我不知道能干嘛、欸、听说没什么用、啊、反正那个地方好难啊，怎么死一些奇怪的地方啊、yeah. 啊，就算可以加 HP 或者这种那个独挡的，真的超手残的、欸，这一段真难。谁射击的啊？哇！那我第一次怎么过的、啊？卡关了、啊。啊！我一滑下去哎、欸。别跑别跑 OK 看怎么跳，慢慢来慢慢来慢慢来，这个急的输了。这也真的很难哎、欸，都不是开玩笑的。总算是过了。我刚才死在哪里啊？我刚才是死在这里啊，牺牲要吸的地方，对不对？我跳不过去，我很尴尬、啊。我要不要直接使用药吸啊？今天不使用存档大法。还是我直接使用药吸、啊，说不定等一下就中继点，对不对？药吸，对不起的药吸，我等一下可能要利用你，啊，我觉得对吧？今天不存档，今天不存档。高西，再见了。我们要在这边，我们刚刚跳不过去，对不对？对吧？我不存档的，高西。高西没死哎、欸。你们看到吗？我跟妖七一起过来的、欸，妖七，我刚刚绝对没有想要牺牲你，我刚刚是故意想要表演特技，我跟你一起过来，我刚刚是故意要跟妖七一起过来的。我刚刚挑一半临阵脱逃，妖七应该很恨我。吃啊，算了，我现在满全身装备也不好。
哦，等下这怎么过？我看看怎么过。好，全速跳。好吧，我们从这边冲刺。哦，有。上面的水桶可以上去吗？我很怕我一跳就失误嘞。还是我直接走右边，走右边好了，走右边比较危险。哇，上面有中继点，我可以上去吗？羽毛。可是我不太会飞。我玩到现在我还不太会飞，好像要冲刺才可以飞吧。存档。好，我从这边冲刺。要怎么飞啊？要冲刺吗？好，我要跳这个洞了。我决定我要来挑战这个洞。OK， 成功。我来练习飞弹。成功了。天堂路。这个音乐非常的不妙。过嘞，还好。哎，走对路了，走对路了。觉得我又需要被观众帮忙了。哎，请问一下，那个秘密通道在哪里啊？啊，为什么给我绕一圈？哎呀，我是又要拿什么什么什么怪东西，然后才可以通往哪个地方啊？什么钥匙之类的啊？想说怎么可能那么简单？还是我刚才我要走下面那条路啊？林宇同学。我不想要一个人解这个。告诉我要去哪里。哇，这么绕一圈呢，要耍我是吗？应该有什么钥匙之类吧。哇，那个马里奥系的观众还没来。没关系。
下面，好吧，我们再走，我们再一次，我们再一次，我们再一次走下面。好，我不要浪费啊，一飞就挂了。我们还是慢慢走吧。可以飞，因为我现在拿斗，我现在穿的那个斗篷啊，因为像那个奇异果博士那个斗篷。前几天是看那个奇异博士，蛮好笑的。我之前那一部根本是搞笑片嘛，而且我就被吓到各种特效吓人，差点都滑出去了。非常的熟练，之前哦，我现在之前的技术有，咻，够快，我们要从那个右边冲到左边，啊，有点飞哦，我还不太会飞的。失灵啊！等一下，我怎么不能飞了？不是跳起来而已吗？那鬼打墙怎么不飞了？那待会有限制飞的次数吧。不管他不给我飞了，难过。过去了，哦，上坡减速，这个应该正经。我们走下面那条路，我们走下面那条路。好吧，错了。我找到很久的这种 T 恤，真假？但我现在不知道怎么办，感觉这边应该有什么玄机之类的吧。安，哎喂，还是我要从这边，惨了，我现在卡关了。好，这个是要用模拟器开的，对，模拟器开的。上次帮我解的那个观众是谁啊？啊，惨了！我觉得我要无限卡关了。我怎么没有关卡啦？救命哦！为啥？啦，没有直接跳过柱子的、那个应该不是，我猜应该不是啊，那个是玛丽猫的过法哦，可能应该是这几关其中之一。还是那个啊，我知道，我们不要走紫色那一条，我们不要走命运通道，我们走那个另一条。啊，我今天。是要掉下来，应该有点。不是羽毛啊，有没有那个？好吧，那是我变小心的原因。我们不要走命运通道，我们走另外一条。我都不信没有路了。我相信它的设计不会那么的难木。我们从其他地方看，有没有什么地方有那个
线索。这边有终极点。再等一点好了，我猜我等一下应该会挂。这不是 GBA 啊，这不是 GBA 啊。你是这一条，让我上去吧。我感觉应该是这条路，只是啊，我们继续走，上不去啊，还是我太矮了。啊，我们继续走吧。别怕，有踪迹点，有踪迹点。哇哦！反正我很不会躲那个黑色的那个怪物。变高了。看来应该是没路了，我们继续走吧。欸，怎么又来这边了？欸，好像有解答，要好像要在255秒前进水管，才有机会重用到钥匙。也太难了吧，可以不要这么难吧？哦，好，感谢解答。哦，这个如果你们没讲的话，我觉得我会一辈子都会卡关吧。前一关也可以拿钥匙，不过要过得快，250秒。玛丽猫模式，哎，有，过了，玛丽猫。OK， 好像这关已经过了，是这一关吗？是哪一个水管啊？是这一关吗？这一关要进水管吗？前一关？还是这一关？还是这一关？是 ，OK， 250秒是吧 ？Let's go， 哎，两个都行哦，我好想变大只哦，怎么办？那个，我用小只。这里怎么250秒啊？等一下，太难了吧！我刚刚那地方，六只三只要用飞的，六只就是要哪个比较简单啊？算了，我先过这个，我用这个。这也太难了吧！有没有无敌星星啊？马里马过了吗？我马里马过了。好，我这个再挑战一次看看。哎，怎么没时间啊？
260了哎、欸，我们剩10秒而已。哎、欸，253，有有。我刚刚是不是进了我刚刚是不是到了一个我没有看过的地方啊？不是，哇！是不是250秒进了刚刚那个地方？我是不是成功了？可行的。OK OK， 有机会有机会。OK OK， 好，看，哎，这个你们没讲，我最好可最好我们会知道啦，哇，那个这是谁设计的啊？哇，这个观众没讲真的是，我突然觉得。而且我固定进攻模式啊，跳，拜拜。我存档，至少先存档了那个。刚不是会跳吗？短，哦，他射四下之后都会停止，1、2、3、4，再见。有存档，我有存档。3、4，好，我们慢过，千万不能急，1、2、3、4、5，哎，五哎，难怪，你知道吗？这一只是五颗，我刚刚数到第四颗的时候，我就跳了，然后这一只是五颗，我直接中计，2、3、4、5，1、2、3、4，可是他多完之后旁边都来2、3、4。别吓我、啊！钥匙！总算是啊啊！哦，那个是不能踩的，那个是不能踩的。我们总算是，是什么关卡？等一下，怎么就有点难了、啊？那是超级魔王关吗？这个音乐有没有超级魔王关的 feel？ 噔噔噔，还会打的哇！我是不是要看到那个酷霸了？我说要救公主了，感觉都好难哦。这个音乐，我真的觉得怎么？哎呦！好不？我只剩一条命了，怎么办？我想要去补命了，那个一条命不够用啊！安安，我真的很讨厌这种橄榄球员，他超强的，橄榄球员真的很强，那个因为他要无敌。我想要去补命欸，可以允许我去补个命吗？想说去吃个钱。
不规则是怎样啊？他有时候会弹很高，有时候就是会像刚刚那样突然就掉下来了。哇！愤怒哎！有啊，好烂好烂！喂，他进攻模式也太多变了吧？哦，屁呀、啊，跳过来！哦，这也太难了吧！这最好可能可以过啦。我觉得我刚才已经用精湛的微操。他那个真的很强，那个是外挂吧？不理他了，哇，这个。怎么觉得跟刚刚不太一样、啊？无所谓，无所谓。总之听到一个，哇，这是玛丽猫哦！等一下，等一下，我掉下去、欸，奇怪，为什么觉得跟刚刚不太一样啊？随便啊，哎，都已经过那个最刻薄的地方了。哎呦，中继一点。我怎么突然变这么溜啊？有没有突然变一个人呢、啊？好吧。之前。哎呀，我要做一件事。这个慢慢走哎、欸，不然我就掉到很奇怪的地方。我完全不知道下面到底是什么哎、欸，我在用猜的。慢慢走啊。还好我存档，还好我还剩一条命的，我就要踩中地点也没什么用。对啊，我可不可以推个龟壳下去，然后一直沿路跟着龟壳走啊？这好像是好主意，对不对？哦，这游戏在什么？这游戏这是我那个退去的标题。因为我知道黄色那个一定会掉，跳得特别快。不过似乎不会掉那么快。我刚刚这样讲说，它似乎不会掉得这么快，对吧？我已经知道怪物出现哪里都不怕了。不用，那个只要下载那个游戏跟那个模拟器就好了。哦，我现在跟刚死同一个地方。好，我们等一下黄色那个地方要加速通过。对，我们这边、哎、无缝接轨，有过了，喂，魔王、哦，我不吃那个问号了。
那一只我以为我死了，我刚才以为我死了，还好我在它上面。迅速，迅速！哒哒哒！快登岸了，哦，我存档，哦，我这个已经，好吧，去去去。跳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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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模拟器哦，我看我模拟叫什么，我贴给你看。SNES9X，然后 V1.53。我总觉得这一系列关卡好难哦。噔噔。来到这个地方了。哦，这不是对面吗？哦，我知道，我知道了啦，我知道了啦。等一下，那阿飞慢往上哦，我好像往上，你知道吗？啊，这边是第七关卡啦，所以我要先过六。丢我裤头！哦，啊，这边可以躲。他是不是射我？他往过去了。
现在无敌，哎，过不去。啊！你开科波了吧？按哪个键存档？那个有内建的，那个模拟器有内建存档。这没存档，最好可以过啦。这锅要疯掉吧？香菇，香菇，我的乖乖变瘦哎！喂，你别关厕所。对，我每一关卡进去存档就已经够作弊了我们先研究一下这边要怎么上去。好啊，直接动自杀，我头脑没那么好啊。那我直接跳第二个就好了。可以，直接跳第二个，没有那么困难。送一个香菇。哎、欸，这太快了吧！哇，加速版了。一次两条命就这样没了。好吧。到我连这种关卡都要中间存档嘛？也太弱了吧！不行，好吧，不行，今天因为我每年都会去，没意外的话都会去。叫什么鬼啊！哇，
哎，中继点，中继点。啊可以拍照，那可以拍照啊，好吗？你是那个粉丝团密我那一个吗？我高一那个，可是没有密，对，所以我自己给自己设那个设那个那个，自己给设自己给自己设定一个中继点，存档。这里啊，这个机会，没时间了，我拖太久了。中继点存档，啊不是啊，我好多文献学弟是我粉丝啊。我一直死在那个地方哎、这有想要蒙古，没事。安安，哇！我忘记一次了，气死了！安安，我爱你。不能这个时间跳哎、欸！我如果第一时间到那边的话，过去一定是死路一条。我只会是文心啊，我只会是文心，只会是我的母校。下一轮，我们等下一轮再过去。OK。哎，我知道怎么过，我会过，我会过，会过那个地方。拜拜，小韩。
给他花五天吧。陈彦信，我没有仔细记，我没有仔细记他的名字。为什么会跳过去？哦，安娜神打，原来上面可以跳过去哦。抓到！我刚以为我死定了。有有有，哎、欸，我们是不是要打魔王啊 ？Come on，、魔王哎、欸，哟，哎、欸，那个什么，那个不一样的一定是魔王，是这个，我有点迟缓。挡大师没错，哇！怎么一直被那个火焰击到？很重啊！哇！太迟缓了吧？火焰好难躲、哦，火焰怎么那么难躲、啊？对，要踩这个叮咚。我觉得这个难是难在那个火焰的难度。好，现在一定有胜算很高，胜算很高。好，自己走过来，哎，继续走。存档大师，哎，这个总共有几关啊？你们知道吗？这个总共有几大关？我现在有过三分之一了吗？七大关了，不快过了。有个金色的那个，我们都自杀比较好。我现在自杀就五条命了。哦，九大关了 ，OK， 九大关拿海，我已经过了一半了。什么鬼啊！这
太难了吧。试一试比较好，试一试比较好。因为试一试我那个存五条命。哦，第九关是隐藏的。我忘了，他就突然跑出来了，哇哇，那怎么办？这下子我要记他，安安安安，欸，他这个什么是没有规律的，欸，他这个是没有规律的，欸，这就考验我的技巧啊。哦，这真的很难。我们最喜欢讲这一句了，这真的很难。什么东西呀，啊？这么多幽灵！哎，别跑，别跑！呜呜，香菇，香菇，香菇！难受，香菇！啊啊！别怕。你要走那条路吗？因为我在无限死亡魔王关，对，我估计我这一关应该要死很多次，因为那个对很多有点地方我不太会过。哦，欸，我们可以走下面啊！我想起来，我们走下面好不好？应该不是正解。是吗？我回来了。我刚刚看医生的时候，医生用超长的管子把我卡住了。终于呼吸到新鲜空气，不会很痛吗？还是这边可以上去？走秘密通道，秘密通道。我也想要呼吸新鲜空气啊！我现在在这个，在那个水底下游泳，那个水世界的鬼屋啊，特别的难过。我想要出去呼吸新鲜的那个空气，那个脱漂，脱漂是吧？对，等一下我觉得我不应该把那条命死在那个地鬼地方了，那个就是这里，我每就死在这里。我要慢慢过，慢慢过，慢慢过。哦，OK OK， 哦，这太难了，很难控制，真的很难控制。哎，哦，有 fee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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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有 fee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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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 feel。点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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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点，点，点。点点点点，匍匐前进，匍匐前进，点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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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呜，哦，他的脸好嘲讽哦！啊，无敌无敌无敌！哈哈，我总算是过那鬼地方啊！可是，他为什么看到我还可以走啊？等一下。
飞！冲啊冲啊！我飞啊飞！哎，怎么下面走上来啊？别打我，别打我！我都看到水管了。沉住气！哇！我刚刚那个那么精湛的过关，应该不会出现第二。我的香菇还没有跑掉，我跑得比他慢。哎，可以重来的吗？哎，我想要自杀，不给我下去。我们用小马力哦通关，一条命。怎么是恐龙啊？认真模式。小马力哦，一次通关，无敌星星！噔噔噔噔噔噔！哎，我是要去哪里？香菇，狼族香菇，我是香菇。是，嘎！哎，不要突然没有。现在没有。黄色乌龟，我是钓比你快。我刚刚 ，Hello， 哦。怎么龟突等一下，怎么一个龟壳突然跟着我下来啊？别啊，知道怎么躲啊？知道下面什么东西？哎呦！过嘞、欸，我很莫名就过了。啊、地震了！这是魔王关吗？哈！突然觉得我蛮溜了嘛，轻轻松松。其实我觉得刚刚那个地方是最难的，可是我莫名就踩到中间那个，因为我看旁边两侧是没路了，那个下去就死了。然后我刚好就掉那个可以过关的地方。这个游戏名称是我那个退去的名字。哎、欸，这什么？好可爱哦 ！Hello， 我会踩你吗？欸、踩不死、欸！又是你！我真的很讨厌这一只，那一只超强。那不是会丢那橄榄球，不然是无敌。我还以为他直接走过去。啊哦，不能把它当做机器人。走另一条路好了。没路。你们看到吗？他卡在这里耶。哎 ，Hello。哎。鞭尸。哇，兄弟啊，报仇！哎、欸，不对。
是重生之后的他。喂、欸！玩了人家，等下我想知道他是他什么怪物哎、欸？你们觉得他是什么？他是什么那个？他是什么怪物？哎、欸，中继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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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ice， 那个非常好，飞飞飞，噔噔噔，呜、哦，哦，我该不要踩他头过吧？好，趁现在无敌。哎、欸，月亮哎、欸，我没吃过这个哎、欸，什么东西啊？该不会吃会死吧？啊，吃会死是玛丽猫啦，那个。哦，加上 HP 耶、欸，好爽哦、喔。哎、欸，他干嘛只摧毁一半啊？继续撞啊！哎、欸，怎么不继续撞？喂、欸，啊我啊你不撞我怎么过？来撞啊撞啊啊！关了，他是看着我的方向走吗？把他引过来，把他引过来，他是一个没有智商的，他是一个没有智商的电脑。引过来，引过来，引过来，拜拜。有没有那个、啊、那个、啊、电脑，终究还是电脑啊，那个没录。我还以为这边会有路哎、欸，哇！我那边想说怎么把它引出来，然后怎样过，结果又没路，好吧？我也是醉了，该不会上不去了吧？哇，这玛丽猫哦，等一下，这玛丽猫哦。这边被我装出一条生路，来吧！别！屁呀！被追杀！哇！我太猛了吧！哇！这还没死。我直接选择正面对决了，我不避开你，哎、欸，没时间了。哦，不敢，我现在操作蛮溜了啊，没路，哪一条路还真的？等一下，没时间了。哟，这一条应该对，哎、欸，错了，剩七十秒。下面哪一条通道？下面那一条。六条命的终极点，亏我前面那么的溜，快过来！哎、欸，你不要那么跳啊，冲过来啊！你不冲过来怎么过去？啊，我上面那条吧，来这边可以下去啊，来吧，幻觉，前功尽弃，我也这么觉得，来吧，前面蛮溜嘞啊。对哦，月亮还可以再吃一次嘛，蛮猛的。来追水。对，我不能避战。哈哈。哼哼，过了。六。走对路就叫啊！对，这一关是什么关啊？感觉好难哦。
操作。这个香菇，这个香菇，这个香菇，哦，两个，它两个乌龟碰在一起挂了，好爽哦。这个没有龟壳的乌龟好可怜哦。放 QQ， 上面是什么啊？这是什么鸟类啊？我的大马力，拜拜。哦，好快要看到终点了，开心。蝙蝠，等一下，我到现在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耶。林允，你知道吗？这个翅膀，那个翅膀怎么吃啊？我每次敲那个，我不知道要干嘛。吃不到啊。网页版，网页版那个不知道全速前进，千万不要迟疑。哦，666，及时蹲下。命快被我死光了，我刚刚那个六条命。刚刚那个很长你确定全速过去吗？还是有其他过法？没命了，没命了！没命了，没命了！我都冲到了，我都只是冲。我没有停下来咧，还是我要先下去等一下，因为刚刚有个地方好像可以先下去。冲过不了，我如果第一次是直接冲到，这个翅膀到底什么啊？你又不给我吃，你又不给我吃，愤怒。这边先下去一下，我先在这边。这边有个洞啊，那边有个洞啊，太急了，太急了，重来。那个。因为这种关的是不能轻易的杀乌龟啊，杀乌龟只是让你增自己那个死更快而已。我跟乌龟是好朋友。来，我不会伤你的，我不会伤你的。再见了，过客。
这边设计乌龟为什么想要害人啊？我来战斗室。哎，这边就有。对，我们又是一个六条命来这个地方。哎，我发现我如果跟着那个翅膀走会不会比较好啊？比如说我等下先下来好了，然后把那个敲这个翅膀，然后跟着走，跟着走，我看会不会有什么东西。翅膀飞走了，好吧，幻觉。好，我们先躲这边，躲这边。好，这边先躲这边，然后等一下下面。啊，他等他下来的时候啊，等他那个反方向的时候，我在那个，我有点搞不清楚上跟下的差别。因为我看看那边可以躲，是记错方向了，反而被压死了。抓的龟壳哦。小技巧对吧？让我们好好思考。等它往下的时候，我来冲。就是现在往下的时候我再冲去那边避难。啊啊靠，我要干嘛？然后一切都在我计划之中啊，一个手残的。啊，我记错了。哎，不对不对。嘿，我两把刀给过了。我就不相信过不了。卡好久这里。所以这到底什么道具啊？还是不了解。那个翅膀。听说的社训是镜像吗？啊，什么镜像？真讨耐心，我要是打电脑啊，还好啦，还好啦，那个，还早。完全不知道下一条路长什么样子。哎，过了吗？过了吗？过了吗？智商是磨练出来的，
该不会这里还有吧？不要吓我喂！哇、我想要先存档。那个，哦，翅膀是跳光用的哦，了解。哇那个地方他重来的话我发疯耶、噔噔噔好好长哦总共有八关哦那我现在到快到第七关了太快了吧对啊问题是要怎么吃要吃到运气够好。隐形香菇。不要再考验我的智商啊！不要再考验我的智商啦！噔噔门也太多了吧，我哪知道哪个门啊？感觉应该可能是最里面那个门。哎，运气游戏，该不会只有那个门是对的吧？然后其他门都是那种，就是那个门是对的，然后我刚好都被我塞到了。有点莫名其妙啊，就过了一关啊，这音乐轻松多了、可是这个关卡不轻松要比谁跳得高对吧哦、我是一个随便过正常那些关卡应该是要鬼打墙啊，就是我运气真的很好哦。为什么写四或写一怎样？写四是可以四秒后才掉下来吗？我忘了我刚刚怎么打赢的，无所谓。
比较高的队啊。下去！我下得去吗？我下得去吗？等一下，我要下去！没事没事，中地点中地点。我要踩那个问号哎、欸！哦，我刚刚回答，我刚刚回答，那个我刚刚回说什么意思？什么镜像？听不懂，算了，不是了，这问号应该……哦，翻跳台哦，对吼，哇，我怎么那么笨啊？对吼，然后再把它搬过来，那玩一直有游戏哦。我现在是那个哦，咻，不怕乌龟啊，超猛！这可以走吗？等一下，这可以走吗？啊，可以可以。应该不是，应该不是。那个，我一般是选一般世界。好吧。香菇往那边飞，我也是没办法、啊。哇，这边没有那个花花，很难打哎、欸。4秒了，感谢追水。哇哦！等下，他香菇可不可以控制把它？啊，我从这边跳的话，香菇是往左边走了。我如果把那个跳台在这边。香菇应该都喷左边了吧？好吧，喷左边。这个怎么没有物理那个定律？你从右边敲的话，香菇应该不是从左边跑出来吧？好吧，算了，这个游戏。原来是死在一个炸弹，那个炸弹要跳过去，哦，哇！等一下，我一定会踩到它，还是我踩到边边，然后刚好跳过去？啊，这个又死了。
到这个地方。等踩完之后按右，啊，有道理。拿着乌龟走完看，乌龟会是我的好队友了。对，这个是要上个城墙，对不对？好，跟刚刚一模一样，刚刚一模一样的死法。啊，我再不吃那个香菇了，那个香菇只会，它那个香菇只会坠楼而已。哇哦！还说走进一条，走这条。你们知道我刚才想吗？我刚才想要走下面那个刺看看。哇，那个。决胜负啊！跳不过去啊！我有按了呢，我有按了哎、啊，不对，我怎么觉得我直接跳那个，直接用力跳，我怎么觉得我不要踩飞弹比较好啊？你懂我意思吗？就是我直接跳过飞弹应该可以吧？感觉应该可以直接跳过飞弹呢、啊。还是我走另一条看看，走另一条，走下面那个刺好了，不然就直接跳过飞弹了。全速冲刺，啊！走错路了，算了，反正也没下去。哎、欸，我快死光光了、欸。比起之前。全速跳好了，我用全速跳看看，直接跳了。可是每次我都记错那个。好像可以，好像可以。我刚
我刚刚把哭了，我刚刚往回走了。啊，我刚往回，我刚刚不往回的话，应该有机会可以跳到下一个格子。还追谁？哦，对吧？不存档，不存档，那个。死法都是那种直接掉下去。哦，这次一定不会踩空了。哎哎，我没有踩到终地点哦！等一下，我没有踩到终地点哦！哇，尴尬了。从这边开始啊！开始失去理智。在那个地方死三次是一样的死法，而且让我变大只马里奥然后死掉啊，真的是不懂哎、欸，哎、欸、啊，现在有点太急了，我刚刚死的急是不是太急了？如果不走地下道的话，会感觉应该是二分之一，哦，中了，啊，再来，二分之一这个，啊，来一个，哎，二分之一，哦，哎呦，中三个哎，哇，一次三条 HP， 不幸中了大幸，好，这次我不要掉下去了，不是开玩笑的。绝对不会在同一个地方死掉的。飞行乌龟可以瞬间飞得很高，真假？哦，没死哦，我没什么把握哎。因为没用过招数，没什么把握。过去吧，有，我还是要直接过去。啊，终于过了！哇，怎么过那么久啊？等一下，我好忘看那个魔王关了。
欸，他怎么从丢橄榄球变成要丢石头啊？他从丢橄榄球，然后现在在挖，就变成那个挖石头了，怎样？他会换职业哦。等。真的耶，乌龟可以跳更高。真的耶，乌龟可以跳更高。啊，这个，对，橄榄球员不好赚，他现在在做当个矿工。要吸要吸，我最喜欢要吸了。可不可以走这条路啊？我都知道那边有岩浆。要吸，对不起，我对不起你。应该是挑战那个挖矿的怪物的。你这样设计，然后又让我跳不到，怎样？看到，哇，有点加速的感觉，听得到。哦，这个是要。考验我的技巧吗？哦，这一定是要考验我的技巧啊！来来来，那个，我怎么觉得直接跳都可以跳到那边啊？哇，还要重来！哎，我有中继点，对哈，没差。这个挖矿的 timing 怎么变那么快啊？啊，不吃那个了啊，哥不需要那个香菇做辅助，全速前进，全速前进，全速前进。好，我们直接跳，我们不理那个乌龟了，我就直接跳，也可以，对，呜，有时候就是运气好的时候就这样，呜呼，运气好的时候还是会。没命了，重新过吧，重新过吧。对，越来越溜，没有这个前面那个这个通关的感觉。要吸，我这次不会再抛弃你了。
跟我一起死吧。有妖气，我就有两条命了。你知道什么？因为他可以跳两下。我操，那个不会死，好猛哦！迅速通关有没有？这个通关速度。妖气，对不起你，我还是把你害死了。剩下交给我吧，石头跳快点好不好？会死的是石头问题，绝对不是我问题，是石头问题。跳！又快没命了，又剩一条命了。今天要扛那个关卡。没命了，重来。地方同样的死法，万年。感觉药剂被我利用了。哇，好可惜哦！犹豫啊，要西游，对不起你。啊，你真的在犹豫，石头就来了。那个石头很难躲。才八点半而已，才八点半而已，还早还早还早。这个、不用不用睡，不用不用睡。这个今天没命了，卡关了，怎么办？耀西很恨我。对，有药剂还是很重要的。我们重新开始。跳！又是你药剂，被我害死好几次药剂。啊，没关系，其实我也是死到不耐烦了。翅膀呢？算了，不吃了。哇！我死在这边，每次要吸就死在这个岩浆。哎，这是谁？
啊啊啊！我有一套小马里奥的过法了，这边跳。有要死哎、欸！丢丢，我该不要带个啊？我知道这怎么过，我知道这个钥匙怎么过，你知道怎么？你们知道怎么过吗？用药吸把它吃出来，然后去解锁那个钥匙。可是药吸被我害死了，好吧，好吧，注定的，注定的。所以这一关你要过的话，药吸还是不合适死啊？你们懂我意思？哎呦，我们先过主线，先过，也我不知道是不是主线啊。钥匙等一下拿，钥匙等一下拿。先过这一条。果然，药剂还是我的好伙伴啊。要是贪吃蛇关卡，那我会注定死个好几次蛇关。跟不上，那一个钥匙应该要通往那个左上角那个悬崖那个关卡啦，那个钥匙应该是通往那边的，可能是第几关，第八关还是第九关，我不清楚。我们总之我们先过主线吧，这一关打完，下一关就是大魔王，应该是啊。看那个城堡那么大间，对不对？应该是什么库巴的什么居住地之类的，然后去救公主咯。哇！我再次跟不上了吗？还是好救？还有救吗？还有救吗？哇！我怎么又死在同一个地方？三次死同一个地方哎、欸。上面可以有一只嘴哦，哦，吓死了！对，好像走上面到这边还是一样。哦，这次我很失误了。是的，走上面那一条、欸，应该可以直接到达某个地方吧。
哈哈哈哈！天才，对啊，天才天才。请叫马利奥之神。不要那么难嘛，不要那么难嘛！哎呦，哦，哥，莫名的过关了。哦，这个好难哦，等一下，可不可以？我要跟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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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上。哦，还好，还好。这边也太难了吧！哎，过，过，过。天才，不要跟我说进去，然后突然回到刚刚回到之前的地方。还好没有。又是这一只，不用观众提醒，那个我已经存了，哈哈，自己已经自备了那个存档的地方。香菇真的是，等等呢？哎，对啊，我刚好存档，我刚好重来。呵，开啦，女巫师！你说说看，这边不存档的话，要死多少次啊？他招式是会冲着我来的。哎，他怎么不出现了？我还过不了呢。突然复活。
打那个地方啊。我不吃那个。哇！怎么用那个跳法而已。我觉得我应该给他打上面比较好过。操！这个超难啊！他会跳下跳的，要按的按键太多了，很难控制。他们打那边啊，打点正常的地方那好吗？打点正常的地方好吗？引诱。牙工哎，卡关了。今天目的就过这一关了。我对这个紫色的那个，这个，我称它为黑魔导好了，我没辙哎。哇！我还要算准他发招的时机。OK， 非常哇！我真的想说非常顺利，然后那个就复活起来杀我。我再一次咻，好，非常顺利。我先解决这个。OK， go， 跳。OK， 这边应该打不到我。还好。我快崩溃了，怎么那么难啊？怎么变石头啊？等一下，怎么会变石头啊？不是变乌龟？没变龟，有，非常有 feel。过了没？终极点到了没？终极点到了没？哦，别啊！啊！我不要死！我不要死！我不要死在这地方！啊！
凡人过得了，你知道吗？啊。哎。这一关疼内内的，听说你上面那个网超级无敌衰，什么意思啊？对啊，贵盯着就我头像了，贵哇！啊，我已经中，我这个已经算中度存档了。我如果在中途存档的话就太过分了，太高了吧？对吧？跳上去啊！他的人的攻击方式真的是可悲欸。欸，怎么变这个？你可以变点正常的东西吗？有时候不会变乌龟欸。我这段卡好久，卡这么久。刚才跳出来啊！这一关也太难了吧！抱歉，等头。哥，那就死啦！魔法师哎、欸，喂、欸。我要算准他出招的时机、哦。这边有岩浆，有火焰，又有那个。哎、欸，怎么那么高？有，
存档存档，哎、欸，我打磨完前存档，对决吧！终于来到这边了，好，我不浪费时间，我们8秒，去死啊！去死啊！好，我们这边存档。这要把它踩下去吗？Come on！哎、欸，好像不能踩错边呢。我觉得这个是要把它踩下去，所以它斜逆边的时候就不要踩它了。哇，好难哦！下面好岩浆哎，这个没存档，我要过多久？哇！最好头还会变那个啦。要好好思考一下怎么过，因为我岩浆要踩，怎么随便踩啊？有踩有用。哇，好难哦！难道不存档全部都要重新都要重新过吗？哦，一直死哎、欸！再错点了。过了。这个如果不存档的话，你要想啊，这个如果不存档的话，我前面的全部都要重新再来过一次，这个花的时间，那个花的时间应该还要多了好几个小时吧。耶，终于过了，开心开心。王冠吗？拜拜，努力写功课吧。超难吗？就要今天过吗？还是改天过？有点累啊。我这上一关已经过崩溃了。OK， 先试试看吧。应该感觉他会过啊！我先玩看看。一开始就这么。拍什么片啊？星期四不是我生日吗？好不好？我是不是在你？但是我走了一条路。二、三、四，我怎么？
什么觉得他有那种就是说我如果选择一条路，然后好不容易过了，然后发现那条路是错的。电视剧也太吵了吧。好吧，我觉得这个应该是下次开的。我大概知道这种关卡多么的机车了。我们到五嘞，五、六、七、八。我要用跳诶，青蛙哦。对，这个应该这一过应该好像过蛮久了。先下次再过吧，下次再挑战那个魔王。休息啦，休息啦！啊，好累啊，今天玩蛮久了。我下次应该生日那天会开台，后天，大家记得来看我，生日那天来看我玩。没有女朋友，真的练不会出去的。后天应该下午晚上就开了吧？魔王关有机会我再过吧。你是要演戏吗？几点开台？后天的话，我猜大概五六点吧。对，甚至应该可能更早。啊，闲观台，各位再见了。那个，我开放那个，刚刚有观众问我说有没有开放送礼啊？当然欢迎，感谢。cos 困包啊，我再看看要做什么好不好 ？OK， 再见了。